鸡冠山大鸡啊，不是，这是电冰箱大鸡啊，当地桃啊，买2个。哎，这当地桃很不错，很不错啊，卖5块1斤啊，买了。哎，这小桃多带劲！哎呀，热死了！大李子咋卖啊？大李子？大李2块的，1块的，我挑呢，搁这嘎达。查先查后买。哎呀妈呀，大李子2块钱1块钱，那个吉盛，吉盛大李子。刚才我买那桃就这个，太少了，这好像又捡上来几个呢？是我，你是不是桶里还有？这都坐着没动弹，坐着都没动弹，哪还有捡呢？你给扒拉出窝来了你。我寻思那什么呢？这地方这个电冰箱啊，这地方这鸡都是个人的，这嘎达个人家当地的都是。大李子、辣椒啊，葱啊不买，土豆咋卖？1块了。哎呀妈呀，这土豆我见呢，1块钱。这当地土豆一瞅就好，那土豆。哎，你这葡萄咋卖？这葡萄？这个6块钱，这个3块。3块8块钱，再来一个，我拿个好的。这自己家的呗，这葡萄。我尝尝甜不啊？5块钱的啊。我这多少钱了？3块、5块、5块吧。5块，5块5。来。哎呀，我看看啊。哎，我说要了吗？就那什么。行，不好要我修而已。行了，不给大伙白活了，我这，别把那个捡上，我不要那些。这家伙稀里窟噜就往里装，我就那2串就够我吃了，你便宜点行。行了，好了，我得付钱了。